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是我你们的主播台湾尔南。艾拉这个角色距今已经推出1个礼拜了，大家都玩得如何呢？如果你是稍微有在玩艾拉的朋友们，是不是对片头心有戚戚焉呢？今天这部影片我们就要来好好的谈谈艾拉这只角色啦。如果你看完了熊哥的排行榜，或者是看完了叉 D 的教学，你认为说哇这个角色大家都说 T0，那我也要好好来玩这一只来上分一下的话呢，也许这部影片会给你一些不同的看法。废话不多说了，影片开始。难开高了，爽就站起来啦！点进来看这部影片的你呢，如果你使用的装置是移动装置版本的，别忘了在下方帮我热推一下，让更多人都可以看到这部影片哦。好了，我们先讲结论哦。这个角色它是一个易懂难通的角色，像我自己呢，也是花了好一段时间才稍微把这个角色摸透一点点。然而到现在呢，我也不敢说自己完全摸透了这个角色，所以今天这部影片呢，也只算是我对于这个角色推出1个礼拜以来的小小的心得整理哦。我们来老实说，它的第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它真的超级铁。这个铁不只是一般的铁而已，是真的超级无敌有够铁。它铁到什么程度呢？我带了22三分，22运球，中投加3点的情况下呢，3分大概率是2中1，然后中投第2球高几率打铁，甚至有的时候第1球就会打铁。没错，就是这么铁哦。那你说中投潜能堆高一点可不可以呢？可以呀，你可以带这个干扰套，但当你带了这个干扰套之后呢，你的3分绝对又会铁上加铁。我一开始在使用这个角色的时候，我也觉得哇，这角色实在是太铁了，太夸张了，怎么可以这么铁？在现在这种大进攻时代、进攻互爆的情况下，你只要铁1球，整场比赛就直接输掉了，对吧？然而，随着我去深究这个角色，我就发现了一个秘密，可以让它变得比较不是这么的铁。这个秘密就藏在它的天赋当中。你要提升它的中投或3分命中率有2种方式。第一种方式就是使用无招突破当中的这个8面玲珑，只要发动过之后呢，打断硬直后6秒内，所有的命中率就会加到 6%。那么再加上它的3徽章当中的这一个命中加成呢，就可以让它使用完大招之后的3分命中率变得非常高。这是第一种方式，但是大招并不是每一次都适合使用，对吧？所以接下来就要讲到这一个起手突破当中的小技能1升2。2升3，你在使用完起手突破跟蝴蝶穿花突破后的3秒内呢，你的中投命中率会加到 10%， 并且3分命中率会加到 6%。所以你有没有使用到这个起手突破跟蝴蝶穿花突破后，并且在3秒内出手，这个就会决定你这个角色是铁还是不铁。各位，这就告诉我们什么？天赋说明要好好看呐，你没看，你还真不知道它藏着这个东西哦。那你说，那我这样突破完，然后这样出手，这样子不算是起手突破吗？还真的不算是起手突破啊，哥们。注意看，你在假头冲刺之后，这个叫做俯身前冲，这个俯身前冲并不是起手突破啊，哥们。所谓的起手突破呢，是像这样，这才是起手突破，所以你必须要在使用完起手突破之后马上出手，这样子你才能吃到这个 6% 的3分命中率加成。各位千万不要小看这个 6%， 这个 6% 可能就是2中1跟4中3的差别了。好啦，但是如果你要用突破这样子去乱 A 一通，然后想办法来出空档，有没有可能呢？基本上只要是稍微会扣加速的2号位它的单 A 实在是太好踩了啦，你瞎鸡巴踩都踩得到，所以呢，绝对不要尝试用你的艾拉去单 A， 拜托，直接被踩成白痴。那要怎么办呢？有2种解方，第一种解方就是打空间，第2种解方就是打挡拆。那我们先讲打空间哦。有看我之前的影片的朋友们应该都知道我之前打空间的时候呢，习惯是会在进去上篮之前，先来一个试探突破之后进去上篮，然后再回拉，接着再做后撤，对吧？好，可是要注意刚才我们这整个过程当中，其实并没有去使用所谓的起手突破，或者是蝴蝶穿花，也就是说，我这样子去打这个上篮、回拉、后撤，我的这个出手其实是吃不到它的3分 6% 跟中投 10% 的加成的，所以这样就会导致你的3分跟中投会非常的铁。那要怎么样解决这个问题呢？其实非常简单，你只需要在试探突破完之后呢，快速的加一个反向的蝴蝶穿花就可以了。我们来示范一次，像这样。
试探突破，反向蝴蝶穿花，接着再出去回拉后撤，这样子你就会发现你的3分命中率有效的提高了非常非常多。那你说为什么要拉反向的？很简单，因为反向的比较快啊。这样子一来呢，你就不怕说超过可以后撤的时间了。再来，这样子做还有一个优点，我之前在打这种空间阵的时候，很容易遇到一个问题是，我现在进去出来，好，取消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接着我要再重新打一次，这时候我要再上篮，可不可以？很抱歉，是不行的哦。很容易就会遇到这个优雅终结上篮在冷却中的状况。但是如果你只要多加了一段这个突破后呢，接着你在做任何的后撤或拜佛的时候呢，球再回去再回来，接着再突破完回来，你就会发现优雅终结刚好就结束，你就可以马上再组织一波进攻哦。所以各位，这个小技巧学起来真的会差非常多。那学会了这个小技巧之后，是不是就可以让你的艾拉突飞猛进了呢？很抱歉，是不行的，因为现在啊，只要是稍微有一点防守艾拉经验的人呢，就知道了，上篮直接放掉就对了，直接守死你的3分就行了。所以空间阵艾拉最怕的就是什么？最怕的就是人家一直去守他的这个3分哦，完全把他上篮放空了。所以艾拉这个角色，他的正确解答是什么呢？没错，就是挡拆。自从登肯出现之后呢，这个版本就是一个大挡拆、大进攻时代，对吧？那艾拉呢，理所当然呢，也吃到了这个挡拆的红利哦。所以他的打法很简单，就是直接跟登肯做一个左右的挡拆配合，接着去不断的接球突破，去刷这个对面的加速，刷到对面这个加速之后呢，接着再去利用这个多一段的突破吃它。这个就是他最好的得分方式哦。可是这就会遇到一个问题，如果你只是接球去做这个俯身前冲的话呢，你是吃不到6% 的3分红利加成的哦。你必须要多做一段突破，再去出手，这样子你才有办法去吃到他的命中加成。可是问题是，挡拆完之后呢，我马上就需要出手才会有空位啊，不然人家就补防上来了，对吧？所以这就是这个角色很尴尬的地方哦。纵使是打挡拆，他也很高几率会遇到打铁的情况。这个时候呢，就只能耐心一点，等对方把加速交出来，接着再去用这个突破吃他了啦。然后还要补充一点哦，就是当你在打挡拆阵的时候呢，你势必是会去用这个接球突破、俯身前冲的这个技能，对吧？你对于方向键的把控要非常的精准啊，你可能手指稍微比较粗一点，接着你在突破的时候，很不小心就会去到这个距离3分线后面跨一步的地方。要知道，艾拉这个角色他是没有任何3分远距衰减的 buff 哦，这就会导致呢，你只要一个失误不小心冲刺了，你就要失败再重来一次。所以你每一次冲刺，你都必须要很精准的冲刺到那个3分线上，才可以让你的出手命中率变得高一点哦。那这个当然就是只能多练习啊，这也没有别的办法啊。所以为什么我说这个角色它是一个易懂但难通的角色哦？你真的必须要很长时间的实战练习，才能够把这个角色搓得好。好的，我们已经知道要怎么样解决它的第一个问题，就是铁了哦。再来，它还有第二个问题，而这第二个问题呢，如果你想改，你会牺牲很多东西，那就是它的干扰值啊。哥们，我不开玩笑，这角色的干扰值真的是靠腰的低，低到我有一场曾经对面3个人轮流在我头上顶进一球过。那你要解决这个问题要怎么办呢？那就必须要带到这个干扰套啦。可是带到这个干扰套，你会牺牲的就是你的3分命中率咯。所以只能说有一好没两好啊，这就是这个角色其中一个很致命的缺陷。其他1号位我都觉得好像没有他的干扰这么弱，不知道啊，可能人长得漂亮吧，对手看起来觉得舒服啊，球就特别容易进啊，对吧？好，然后我们来讲一下这个角色的大招哦。这最基本的大招我们都知道，就是一个无招突破，然后接一个超远的 logo shot， 对吧？但是这个 logo shot 呢，根据我的经验呢，几乎啊所有的人都会猜你要 logo shot， 所以呢这招基本上现在是打不太了的啦，我觉得。那除非对面呢可能刚好不会冒，然后让你顶出去了，你可能也刚好赛中顶进了，这是有可能的。但是我个人最喜欢拿这个大招来干嘛呢？我最喜欢拿这个大招来换大招，因为这个大招它是可以打断传球的。我举例比如说我现在无招突破完之后后撤，这样子传球哦，我跟你讲。只要那个画面一变黑，
99%的人，只要他是有盖帽大的，他一定会开大打你这招。没有人能够忍得住艾拉的大，除非你是 gay。而且这招还有一个优势，就是你看到对面只要稍微踩到你了，这时候你就可以直接马上去做分球，他是可以去后手做决定的。这是我个人比较喜欢用大招的方式啦。当然我自己觉得我自己的大招还没有开发到非常好，就比如说人球分过，因为有的时候真的是有点看运气，你不见得一定可以人球分过到对方哦。所以如果你有很会用人球分过的朋友，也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们分享一下。好，然后再来讲到艾拉，他有一个非常强势的技能哦。作为得分手，他应该是所有的得分手当中传球距离最长的角色了。这是因为他的一个小技能叫做烽火连营哦。这个技能呢，让你在跟你的队友打挡拆或是打空间的时候，它可以去大幅提升你的安全传球距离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很常在实战当中呢，艾拉他可以去传出快要跨越全场的传球哦。所以作为一个得分手，他的组织能力其实也是相当优秀的。你们的2号位就可以站得非常非常开，你也可以照样把球分给他。所以你每一次传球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看一下你荧幕的右上角这边，这个烽火连营它一直不断的在叠层，你只要叠到4层呢，你的传球距离就会变得超级远哦。你看，像我站在这个底角的位置，我照传都不会有事。好，甚至我整个人都已经到快半场的位置去传球了，都还是可以传到球哦。但是由于它这个被动持续的时间相当的短哦，所以呢，如果说你要组织进攻的话呢，你的眼睛也要够力，才能够把球传到位哦。所以为什么我说这个角色它很难通的原因就在这边，就是你本身呢要有很好的观察能力跟目压能力，还有组织能力，基本上3点都要到位呢，你的艾拉才可以玩得很好。所以看到这个地方，你有没有发现玩艾拉这角色要注意的东西很多？一方面呢，你要做这个接球的假头突破；二方面呢，你也要看到你的荧幕右上角的这个传球的被动。然后另外一方面呢，你还要记得你的技能连招，对吧？你还要让你可以吃到3分命中率6% 的红利加成，你才有办法让你比较不会那么容易铁哦。所以回归到我们一开始的那句啊，这个角色是一个易懂但难通的角色啊。好啦，总结一下，艾拉这角色呢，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强不强呢？强。但是呢，你真的要玩的精呢，真的是要花很多时间跟心力去钻研它的哦。那当然呢，我必须得说，我并没有玩到真的出师啦。就是如果说你想要看玩得很好的艾拉的话，你可以找叉 D 叉 D， 或者是找威少小旋风。尤其叉 D 叉 D 它本身就是玩1号位的，所以它的艾拉可是6的呢。但是呢，在玩这个角色之前，也请你要先好好想想，你是叉 D 叉 D 吗？如果不是，那是不是再多花点时间练习呢？那我也推荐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叉 D 叉 D 的教学影片，也许可以从当中呢有一些收获哦。好了，我是台湾男，我们这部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大家拜。